诸位法师，诸位同学，请坐。请听我念三皈依。阿舍利存念，我弟子妙音，时从今日乃至明存，皈依佛陀两祖中尊，皈依大摩利欲中尊，皈依僧伽诸众中尊。阿舍利存念，我弟子妙音，时从今日乃至明存，皈依佛陀两祖中尊，皈依大摩利欲中尊，皈依僧伽诸众中尊。阿舍利存念，我弟子妙音，时从今日乃至明存，皈依佛陀两祖中尊，皈依大摩利欲中尊，皈依僧伽诸众中尊。请看《大经科注》第494页，494页，倒数第六行，此乃释教大乘所说。前面学到此地，释教是个名词。参考资料里头记录佛学大字典的一段，这是佛学常识。什么叫实教？实教的对面是全教，佛学大辞典的解释，第一讲全教，天台家所判，藏教、通教、别教都叫全教。藏是小乘，通是大乘的开始，前面通小乘，后面通大乘，所以叫做通教。别是纯粹大乘，不通小乘，就是有别于小乘。那么这个藏通别虽有高低层次，都没有见性。换一句话说呢，通通是用的阿赖耶，别教用阿赖耶用的真，藏教、通教不是纯正，是正法，里面掺杂着有妄想杂念，所以不是纯。菩萨叫别教了，是别是菩萨，菩萨了，纯。虽纯呢，还是用的妄心，用阿赖耶。转阿赖耶成大圆净智，这才叫实。转实成智，这是真实。阿赖耶是妄心，是生灭心，
实教不用阿赖耶，用真心，真心不生不灭，不长不断，不来不去，就是一切众生的自性，也称作本性，又叫做真心。啊，在佛法里面叫它做大菩提心。用菩提心，那就是实教。啊，世尊真实的教诲，如来出世。原意真实之教法，第四支圆教是也。啊，天台畔的藏通别圆，圆是实教，藏通别都叫做全教，全是善巧方便。啊，后面止观第三卷书，全者是权谋。是暂时的，占用还费。到后来呢，他不要了。啊，实是实如，是真实，究竟之归。啊，这是真实的。你得到之后，永远得到。它不是暂时的。它是永恒的，啊，前面三种都是有时间性的，啊，像我们在学校读书，小学好比藏教，中学好比是通教，大学好比是别教，研究所。这是实教啊，拿到博士学位了，就好比成佛啊，这是真的，不是假的。至观后头还有一大师出世啊，诸佛如来。是为一桩大事出现的事情。这个大事是什么呢？帮助众生破迷开悟。啊，目的是帮助众生离苦得乐。啊，苦乐是果，果上用不得了。这个果从哪里来的？佛知道。苦是从迷来的，迷了就苦，迷了什么都错了，看错了，想错了，做错了，惹来的果报。啊，觉悟呢，这就有乐。觉悟，你想的没错，你看的没错，你做的也没错。所以你得的果是快乐的。那么迷悟是因，苦乐是果，所以佛出现在世间，教化众生，帮助众生破迷开悟，离苦得乐，自然就得到了。啊，这就是诸佛菩萨在世间呢，为什么一生从事于教学，就是这个缘故。啊，用教学的方法帮助大家破迷开悟。啊，所以云为云灯一时之观，二十三观之观。
佛是真的，就是叫你圆顿业舍之观。这是如来的境界，这是究竟的觉悟。但是众生烦恼业障习气太重，这个法门呢，他不能接受，所以才培养他的根基。啊，也就是说，佛希望一切众生个个都拿到博士学位，但是拿到博士学位不是普通人能拿到的，所以得办小学、办中学、办大学。最后办研究所你才能拿到，那么前面小学、中学、大学都叫全教，啊，研究所、博士班这个叫实教。啊，天台家的三智三观是全，圆顿业舍这是实教啊，所以这是前面所说的华严经圆顿法门，菩萨戒起51个位次，实性以前完全是凡夫啊，不信因果，这是邪定，这六道凡夫没有接触过佛法，根本不认识佛法，这个因果是说学佛是因，成佛是果，啊，对这个因果完全不相信。那么邪定，它就定在六道轮回里头。起心动念是轮回心，言语造作是轮回业。啊，轮回心造轮回业，怎么出得了六道轮回？啊，所以这叫邪定。那么十住以上，这不说实性，十住初住就明心见性，大彻大悟了，这是真的。为什么？他决定成佛。实性为从初性到实性，这个不定。为什么呢？他进进退退，遇到善缘，他提升；遇到恶缘呢，他就退转。啊，所以他们不定。虽然不定啊，也还不错。为什么呢？他不会退到凡夫，他这个退是有底线的，就是初心，退到最低的位置还是初心啊，他不会退到邪定啊，那么退到这个初心，从初心慢慢又往上升，升了遇到恶缘，他又会堕落啊，总在这个地方拉锯，到初住位啊，就不会了，有进无退了，啊，再不会退转了，啊，但是进的速度啊，快慢不一样，有的人进度很快，有的人进得很慢，啊，这个都是与我们
多生多劫，烦恼习气有关系。啊，我们明白这一点，要在这一生当中，有限的时光里头，好好去学习。啊，学习什么？学习断烦恼，学习断习气，也就是说，在生活里、工作里头、待人接物，啊，把这些不好的习气先把它断掉。啊，不好的就是自私自利，这个东西要不得。啊，这是所有一切不善业的根源。要把心量脱开，要学着去关怀众生，啊，主动去帮助众生，啊，看他有缘，有缘就是他能接受，啊，能接受啊，就要主动帮助他，啊，要爱护他们，啊，然后认真去。把贪嗔痴慢疑淡化，啊，开始断断不了，要淡，越淡越好。如果是一年比一年淡漠，这就是很大的进步。啊，断到最后啊，自自然然好像都没有了，这是好境界。这个心念佛没有一个不往生，往生极乐世界你就真苦了。啊，这个是十教大乘的教义。那本经第二十二品，二十二品说决定往生极乐世界。啊，说若有善男子、善女人，若已生，已经往生；若当生，当生是讲现在这一生，修道功夫成片，烦恼习气淡薄了，决定得生。说戒习住于真定之居。往生到极乐世界，全都是真定之举。啊，就是前面所说，十教大乘初住以上，他们是这个地，这个位次，决定证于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这一句是梵语，翻成中国意思。无上正等正觉，啊，也就是究竟圆满成佛，啊，到极乐世界决定可以得到，啊，所以这一次的缘分决定不能错过，啊，必须要知道三界六道。乃至十法界，全是假的。啊，《金刚经》上讲了真话，一切有为法，如梦幻泡影。啊，《大般若经》上佛告诉我们，这一切法，梦幻泡影之法。决定是无所有，毕竟空不可得。啊，不要以为你得到什么，你拥有什么假的，包括你身体，你都得不到。啊，人真正呢，抓紧时间修行，那一定要
分秒必争。这是人生头等大事，第一桩大事，没有比这个事情更大了。啊，它是真的，它不是假的。啊，摆在面前，什么事情都是假的，没有一样是真的。啊，对于这些假的东西，随缘，不要放在心上。啊，什么都好，随他去吧。念佛要紧。啊，把阿弥陀佛放在心中，这是真的，这个不是假的。啊，没有真实智慧，没有大福报，想修世间福都修不到。啊，我们世间福不要了，不修了。专门念佛求生净土，这就对了。啊，世间福报修不到了，就把它放弃，就不要它了。啊，在这上面操多少心也都是空的。下文说：是名得生彼土，便入镇定之举，彼镇大涅盘国。故善导大师曰：不断烦恼得涅盘，四时安乐自然得。这两句话说得好啊！往生极乐世界，不要断烦恼。不断烦恼，生到极乐世界就得到涅槃。涅槃是究竟真实果报。圆满的自信。84000法门都要断烦恼才能得到。啊，静中不要断烦恼。记住，要伏烦恼。要能把烦恼控制住。啊，能断当然更好。能断烦恼往生，直接生十宝庄严土。品位高啊，三辈往生，上辈，上三辈往生。啊，这个当然好，但是净土的殊胜，还是善导大师说的这话，不断烦恼的众生也能往生。啊，这才是展现出西方极乐世界安乐自然的不需要修功你就得到了。这个自然的是阿弥陀佛本愿功德的价值啊，所以一定要感恩。又龙树大师说的：以信佛因缘愿生净土，第一个是信，第二个是愿，由心有缘啊，齐心立德。这个齐心是念佛，一心专念阿弥陀佛，
修诸行业。这个修诸行业就是日常生活，待人接物，怎么修呢？事情做完了，这个行就是行为，意的行为是思想。口的行为是言语，身的行为是造作。身口意三业的行为，做完之后都放下，都不要去想，专想阿弥陀佛。这个意思是，做事情的时候我专想做事，我把事情做好。事情放下，就专想阿弥陀佛，不想那些事。也就是说，干什么事都不要落印象，都不要放在心上，只把阿弥陀佛放在心上，时时刻刻想阿弥陀佛，念阿弥陀佛，这就是《楞严经》上所说的。忆佛念佛，亦是想佛，口里念佛，现前当来必定见佛。现前就是在你这一生，你会见到佛。只要你专想。有，我听说有人这个修法，这个人没什么智慧，也没有念过什么书，生活过得很辛苦，遇到这个缘，有人劝他念佛，他就念，念得很舒服，越念越欢喜。念了几年，他见到佛。见到佛之后，信心就更足了。这个境界，你要是问他，你什么时候往生？他可以告诉你，我随时可以往生。想往生，阿弥陀佛就现身来接引他，他一点障碍都没有。这到底是什么功夫？功夫不深，是功夫成片。功夫成片里面，上辈。把它分为上中下三辈，它是属于上辈，往生就自在了。我们冷静细心观察先念佛人，烦恼习气重，口里头念佛，心里面有忧虑。有怀疑，而且非常严重，这都可怜了。为什么他会有这种现象？他对于这个经教了解不够透彻。如果这一部经教了解透彻了，他会发喜充满。那他不是今天这个样子，他非常快乐，非常活泼，非常自在。为什么？
极乐世界的通行证拿到了，他在这个世界游戏神通，他怎么不快活？啊，那么由此可知，古人教我们读经言教是有道理的。啊，真正完全通达了，可以不必了。为什么？一通，一切都通。自己通了之后，要帮助别人，要不然你在这个世间干什么？没事干的。这个世间一样都不放在心上。没有丝毫留念，住在这个世间干什么？啊，诸佛如来化身在这个世间，就是弘法利生。啊，换一句话说，就是宣传净土，把净土教传授给大家，就这么一桩事情。除这一桩，他没事干。啊，佛愿力故呢，疾病往生。啊，这是佛的愿力加持，以佛力主持，即如大乘正定句。啊，这不是小乘，这是大乘。大乘正定句决定成佛，正定句者即是。阿毗跋致不退位也。啊，圆满证得三种不退：位不退、行不退、念不退。又善导大师以愿言接唐仪的经文。善导大师是唐朝时候人，唐仪的本子他见过，为此愿。一句现身不退的密意，这个说得好啊。文中若当生，则指求生之人。这现身不退的密意是什么呢？他现在人活在世间。他念念不忘求生净土，这个人决定得生净土，就是现身不退的密意。他决定得往生。啊，换一句话说，他还在这个世界，但是极乐世界那边已经注册了。已经挂号了，已经注册了。啊，他是决定回去的，是为不公之说。这个说法，善导大师讲的，别人没说过。他说的真好，真有道理呀，不是假的。啊，当于第二十二品中详论之。我们这才第六品。啊，二十二品当中会详细说明。现身不退的谜。我们应当要取得了。
这一生没有白来。啊，这一生真有成就。修行在哪里修啊？在穿衣吃饭当中修，在日常琐碎工作当中修，啊，扫地、洗碗、抹桌子都是修行，没有一桩不是修行。这里头有密意在呀，这个密意是什么？密意是不着相，专念佛，这就是密意。啊，不着相，不念佛，是不是密意？也是密意。成就决定没有念佛人殊胜。念佛的殊胜呢，这经教里讲得清清楚楚。不念佛的84000法门，看你是修哪个法门。啊，换一句话，他不定法了，三句就是不定句。不起心动念，专念阿弥陀佛，这个人是真定句，大乘真定句，不一样。啊，这是不能不知道。下面我们再看第30页。乐如漏尽云。啊，这讲快乐。极乐世界人的快乐。请看经文。永离人恼，心得清凉，所受快乐犹如漏尽比丘。这个里头说了个漏尽比丘。啊，漏尽比丘之漏，我们无法想象。请看注解第30。永离人恼，心得清凉，所受快乐犹如漏尽比丘。是为乐如漏尽云。啊，这第30愿。热闹为巨苦所逼，甚热心恼，故名热恼。人受很大刺激的时候，那我们讲人呢，脾
脾气发起来，嗔恚心发出来，全身发热。啊，你看他的面相、脸色紫红。啊，这是热闹的相啊，心里头严重的烦恼啊，那非常不高兴的。啊，这叫热闹。《法华经》性解品曰：“以善苦苦于生死中啊，受诸热闹。”那诸是诸多，很多的热闹啊！一个人一生当中发多少脾气？啊，嗔恚。是地狱的因啊，人常常发怒，对自己身心有重大伤害，果报在地狱啊，这何苦来呢？全是看不开。啊，名闻利养放不下，才招来这些祸害呀、啊！全都是自作自受。啊，不知道身心世界，全是假的，全是空的。所以他真的走错了。三苦是说苦苦、坏苦、行苦啊，这是讲啊三界六道之苦，欲界众生这三种都有。苦苦里面讲八种，生老病死，求不得，爱别离，怨憎会，还加上一个五蕴之身，八种苦啊，苦苦啊，六道里众生没有一个不受啊。啊，只是轻重程度上不一样，个个都要受。迷得越深的人，苦受的越多越重。啊，觉悟的人稍微好一点，啊，轻一点，少一点。啊，能够觉悟，这是要感恩佛菩萨，佛菩萨的教诲，我们才能看破，看破了才会放下。欲界三种苦有，都有。色界呢？色界苦苦没有，它有坏苦，它有行苦。啊，坏是它的定功失掉了，它的境界也同时失掉了。苦就现前了，啊，这个色界天人没有生病的，
啊，他生是化生，没有苦，他不老，他不变，但是他又死。寿命到的时候，他又死。死的时候，7天前，他就苦只有7天。那个7天感到不舒服，一天比一天严重，到第7天，他就堕落了，他不能再上去，他就往下坠落。他如果往上升，他不苦，他往下堕落就苦了。啊，所以他有坏苦，行是保不住，不能永久保住。无色界天人，他不要身体，这种人最聪明。啊，为什么？身是苦本呐，没有身体多好啊！无色界天人，这就是他的聪明智慧，不要身体，不要身体，当然就不需要饮食。也不需要居住的地方，啊，他真的大自在。他还有苦吗？有。什么苦？叫行苦。行苦什么意思？这个境都不能永远保持啊。永远保持就好了，他还是有寿命。寿命到的时候，他不能再上去了，他只有往下堕落。他爬到最高了。啊，所以到他死的时候，感觉到非常痛苦。啊，这个痛苦让他堕落到哪里？堕落到无间地狱。真叫爬到最高，摔的时候摔到最下面。啊，这叫无色界天。色界天人堕落的时候，多半都堕到地狱。啊，无色界肯定堕。这叫行苦啊！所以这三种苦，六道众生，个个不免呐。我们的行苦最明显，一年比一年老，保不住啊！没办法把青春、健康永远保持住，保不住就是行苦。啊，你到了晚年，你会深深感觉到。一年不如一年，啊，年轻人不觉得，中年以后慢慢就觉得了，到老年时候就非常明显了，啊，就这三种苦通通具足。今极乐国中啊，无有众苦，但受诸乐。这个中学是三苦八苦，通通没有。啊，极乐世界没有，没有就是乐，有就是苦，没有就是乐。啊，那么他的乐，我们能体会到。每一天听经闻法，每一天都有觉悟，觉悟是乐啊！真正叫法喜充满，天天有进步，天天有快乐。说今极乐国中无有众苦，但受诸乐，故永离热闹，清凉清净凉爽，
这是正与热闹相反，啊，热闹的反面。大智度论二十二卷说，人大热闷，得入清凉池中，冷然清了，无复热闹。经上讲的话，比喻啊，比喻什么呢？清凉池，比喻涅槃。今往生之人，若于彼土大清凉池中，故皆心得清凉，极乐世界七宝莲池，往生到极乐世界的人，莲花化身，那个莲花就是长在七宝池里头，七宝池里面的水具足八种功德啊，八种里面有清凉，所以生到极乐世界先得清凉。漏尽比丘，漏漏是泄露，即烦恼之一面啊，是烦恼的代名词啊，烦恼现行，实心连住，流散而不绝。故名为漏啊，把什么东西漏掉了？把功德漏掉了啊，眼耳鼻舌意啊，身意这六根呢，六根本具的功德，因为有烦恼，功德漏掉了，叫烦恼起现行。又眼等六门，这个六门就是六根，日夜留住烦恼，故名漏。眼见色是他的功德啊，但是见色之后，他又起贪嗔痴慢，这就叫漏掉了。功德漏掉了，烦恼起来了。啊，见色或自己心意的，就生贪爱；与自己心意相违背的，就起嗔恨。眼根如实，六根也然啊，耳听声音如此啊，鼻闻香，舌尝味啊，身处意知，无疑不是不像诸菩萨，诸菩萨六根接触六尘境界，成就功德啊，他看得清楚，听得清楚，没有起心动念，没有分别之处，那叫功德，那是自信本具的功德啊，六根接触六尘，心里起自私自利，起
起名闻利养，起贪嗔痴慢，完了，这就漏了。漏什么业？他造业了。这个业是善的，他果报在三善道；这个业是不善的，果报在三恶道。三善道、三恶道是众生所造善恶业之所照感。本来有没有呢？没有。所以佛说他是梦幻泡影，他真的没有。业感变现成的。我们今天这个境界，业感所变现成的，不是真的。那佛在经上讲的这些话，我们读了、听了，一定要回归自信，就得受用。啊，凡所有相，皆是虚妄，在哪里？就在心。一切有为法，如梦幻冒影泡影呢，就是现前。不是讲过去，不是讲未来，不是讲别人，是讲自己。啊，你要往这上面去体会呢，你就会开悟，你就会明白真正的受用。啊，许许多多人学佛不得受用，以为是什么佛经上所讲，这是为他们讲的，与我不相干，不是为我。这种念头人呢，太多太多了。学一辈子佛，一点受用没得到啊，都是听佛讲别人。与自己不相干。真正得受用的人，那个念头啊，给这个人恰恰相反。听佛讲经，字字句句都是讲我自己。没有想到佛有一句话是讲别人。啊，这是古大德所说的，直下承当。啊，佛出现在这个现，就为我一个人，与别人都不相干。他全盘接受了，若果依教奉行，他就成就了，他就解脱了。那么，炎灯六门，日夜流诸烦恼，这叫漏。真要明了啊，真要懂得了，这是真话了。以甚至者断尽此烦恼，称为漏尽。啊，甚至。是佛陀教导我们的，这是智慧。要把这些烦恼断尽，怎么断尽？就是放下。知道这些烦恼是假的，不是真的。啊，你说为什么要放下？它假的，不是真的。你不放下，惹很多麻烦。什么麻烦？六道轮回的果报。你把它放下，六道轮回就没有了。你能够把它回向到极乐世界，极乐世界就现前了。
啊，我放下烦恼，什么都不要，我就要往生极乐世界，就想亲近阿弥陀佛，你一定如愿得偿。这个意思，善导大师教导我们，是十方三世一切诸佛应化在世间，就这一个意思，没有别的意思。啊，就为这一桩事情，这叫一大事因缘。大事因缘，借我往生。帮助我脱离六道十八界，就为这个，你要承担啊！不要客气啊！这佛来是为我，不为别人。我这一生就决定得度了。啊，问题是你敢不敢承担？不敢当，那就没办法了，你就去不了。啊，你跟佛结了个缘，这一生不能成就。敢承担的，佛是为我来的，这个人决定得度，决定往生。六神通中，前面五种。五通为有漏通，没断烦恼；为漏尽通啊，为无漏通。如果得到漏尽通呢，前面五通也都是漏尽，那他不生烦恼。这说明六种神通里头最重要的。是漏尽通啊，前五通不能出六道轮回，漏尽通就超越了。漏尽通是阿罗汉证得的啊，菩萨是信第七信得到啊，六信以前没得到。第七性是阿罗汉，第八性是辟支佛，第九性是菩萨，第十性是佛，十法界里的佛法界。所以，这是为漏尽通，为无漏通啊！烦恼断尽之比丘。称为漏尽比丘，就是阿罗汉。法藏菩萨，法藏是阿弥陀佛没有成佛的时候的名号。啊，愿彼国众生，这个彼国是极乐世界。啊，他愿极乐世界的众生受乐无极，受乐无尽呐、无极无尽的意思。且于所说快乐，心无染着，无染着就是不生烦恼。啊。如阿罗汉，阿罗汉就有这个本事。啊，阿罗汉的六根在六尘境界里头不生烦恼。啊，他只有乐，他没有烦恼。啊，为什么呢？他那种种一切享受，他都不放在心上。那我们要问
西方极乐世界人心里都想什么，他们心里面所想的全是阿弥陀佛。除阿弥陀佛没有一样东西放在心上。阿罗汉断金住楼啊，欲住是法，不执不住啊，于一切世间法再不执着了。换一句话说，真放下了。故云犹如漏金比丘，用漏金比丘来形容他们所得之路啊，所以这个比喻受乐而无乐想。以及法师名词为受乐无染愿，因为如果有乐想就有染着，你被染污了。没有落地想呢，没有染污。啊，着重在点受落而不染污。啊，这个世界众生受苦有苦想，有怨恨。受落呢，他有贪念，这就错了，造业了。受苦没有苦想，他不造业。享乐没有乐的想啊，没有丝毫贪念，他不造业啊。那么他造的这种，这佛法里头不得已用个名词叫净业，这个业是清净的，没有染污啊。什么人能做到呢？阿罗汉以上。阿罗汉以下都不行啊，所以阿罗汉以下的人他造善业不造恶业，虽造善业也没有落的这个念头，他才能出得了六道轮回啊。如果造善业有落的这个念头，他去不了，他就堕落了。我们读到这个地方就能体会到大修行人、大成就者他的修行成就在哪里，就是六根在六尘境界里头得清净心，他的功夫全在此地，他没有离开六尘，在六尘里面享乐没有乐的念头，受苦没有苦的念头，完全是清净平等觉。那么换一句话说，清净平等觉是这样修成的。
这叫真功夫啊，这个不容易啊！啊，一动念，就又落在六道里去了，出不去。啊，受落有落的相。就是有贪著善法到三善道去了，恶法呢就到三恶道去了。也就是在境界里头练，一切享受远离六道。受苦没有怨恨，心是清净；受乐没有贪念，心还是清净。这就出离六道轮回了。啊，这种享受啊，就相当于阿罗汉。啊，阿罗汉的路径就这个样子，就这么修来。啊，所以说受乐无染了，受苦也无染了。景心法师说，受乐无是缘，都是这个意思。啊，受乐没有损失。什么叫损失？起心动念就损失了，分别执着损失了，就堕落了，有果报啊！啊，敬业没有果报啊，与三善道不相应，与三恶道也不相应。啊，它跟什么相应？跟极乐世界相应。啊，跟华藏世界相应。这叫真修行。这真功夫啊！净土宗跟密宗的修行有差别，通通都是修清净心，但是净土宗的清净心是远离一切不善的清净心。啊，这个清净程度比较低，密宗的清净心高。为什么？他不离尘境啊，五欲六尘他不是他不离，就在这个里头修清净心，所以这个功夫比净宗高啊，但是他很难啊，真的在沉静里就把习气断掉了，所以即身成佛。成不了佛呢？成不了佛就堕地狱。密宗没有中间的啊，这早年张家大师教给我的啊，这是一个真正善知识，教学生。因材施教啊，我们没有密教的根性，所以不能学。学准堕地狱啊？为什么？他不学
财色名利，他在财色名利里去锻炼不染，这是何等的功夫啊！净宗的不染是远离财色名食名利而不染，他是在财色名利当中而不染，那真不染。所以他那个就明心见性，到不了那功夫就堕下去，那叫阿鼻地狱、无间地狱。啊，所以净宗比密宗容易修。啊，密宗修成，往生极乐世界，那是十宝图。净土宗修成往生极乐是凡圣同居土啊，但是极乐世界很特别，凡圣同居土也是阿惟越致菩萨啊，就跟他平等了，他是阿惟越致，凡圣同居土也是阿惟越致，这个了不得了，这净土宗太殊胜了啊，而且稳当啊，不会堕落。啊，再看下面第31页，不贪嗔深愿，这一愿非常重要。啊，因为贪嗔深者，是一切众生的病根，六道轮回第一个原因。哪个不贪？经文：若其想念贪嗔深者，不取。这一愿就是前面两句话啊，不取正觉呢，是如果这个愿不能成就，法藏就不成佛，这个愿功德圆满了，他才成佛。啊，现在他发的48愿，愿愿都兑现了，愿愿都成就了，所以他在极乐世界成佛，到现在已经十劫了。这十劫里头，不知道度多少众生。我们知道，只要往生，这个人就成佛了。啊，阿弥陀佛的功德多大！啊，十劫，每一天都不知道有多少众生到那边去成佛，何况十劫这么长的时间？第一，31愿。啊，不贪嗔深愿，无其想念贪嗔深者，啊，就是没有这种思想，没有这个意念去贪嗔这个身体，凡夫修行多多深见，深见乃见惑之首，见惑不断，则不能入圣流。是彼常轮生死，于处无期也。啊，这是一段真实话。啊，
凡夫。修行的人不少，很多，但是没有办法把身见放下。中国古德教人修身为本，自天子以至庶人，一时皆以修身为本，没有把身放下。所以从这个一个观念就知道，中国古圣先贤教导我们是世间法，不是出世间法。而且呢，世间法里面的欲界天、欲界三界的欲界，没有超越欲界，啊，对这个身有欲望啊，啊，身见是五种见惑里头第一个，啊，见惑，或是迷惑。见是见解，换一句话是，是错误的见解，错误的看法，全看错了。看错的事情太多太多了，哪一桩事情算是第一桩？就是把这个身认为是我，这是头一桩。这一错，一切通错了啊，没有一桩事情你是看对的，你全错了。所以身见只要一破，就真的虚头换骨啊，就是圣人，不是凡夫了啊，他没有出六道轮回。佛门称为小圣，他是圣人，他不是凡夫。凡圣界限就在此地啊，破身见边界，见取见，戒取见，邪见的五种见惑，这就小乘虚头换。正得小乘虚头换，这个六种神通啊，自然恢复了两种，这两种就是天眼、天耳。我们一般人看不见东西，你能看见；一般人听不到的音声，你可以听到。啊，这两种能力恢复不大，但是真有，不是假的。啊，我们住在这个房间里头，四面有墙壁，墙外看不见，有天眼的他看见。啊，墙外有人经过，他知道。住在高楼上，下面多少层，每一层都看见，像透明的一样。啊，他有这个能力。
极其微细的声音，我们一般人没听到，他听到了。鬼神我们看不见，他看见。空间维次，他突破。虽然没有离开六道轮回，他在六道里的时间有一定的限期。人间寿命到了，他到天上，他就遇见天。天的寿命到了，又到人间，他不会堕三恶道。人间天上七次往返，他就证阿罗汉果，因为他都在修行。修行诸位要记住，真正修行就是在境界里头练清净心，不染着。这叫真修啊，真干啊！这是过去张家大师所说的。佛法重实质，不重形式。形式是干什么？是做给别人看的，是戒严大众的。真实是自己说理，自己能不能超越，这叫内功。外面呢是度化众生的，做个好榜样叫人看，是戒严大众，是慈悲心。自己真干是清净心。清净平等就是自己，大慈大悲是别人。菩萨住世自他念力。别人面前表现的一定是守礼。五伦五常四维八德一定要做到，那作为别人看的。让这个社会有秩序。这个社会有法度。能够安定、和谐、繁荣、兴旺。的帮助众生，所以自己清净不染，见色闻声得什么？得清净心，这是阿罗汉；得平等心，这菩萨也提升，平等比清净更高。后面那个觉就成佛。也就是说，功夫是在定，清净平等都是定，定能生慧也。定久了，智慧就开了。豁然大悟，那是觉。这个清净平等觉，这个就是大觉，大彻大悟，明心见性。佛真的平等，菩萨真的清净，阿罗汉身为圆觉真的真功夫啊！吃饭这个菜味道不错，加一筷子还想加一筷子，这不行的，染污了。我加一块，第二块不能加，还是被染污了。为什么？起心动念了。有没有吃出平等的味道？平等的味道叫真味。为什么呢？没有分别心。吃饭的时候还有起心动念，
有分别，有执着，这凡夫啊，没功夫啊，天天吃饭，都不知道在这练功夫，天天搞凡夫，搞六道轮回。哪一天吃饭的时候，一切味道是一味，真功夫。一味里头有没有酸甜苦辣咸？当然有。如果没有，那你不叫白吃了？白吃有问题。酸甜苦辣咸有。但是嘛，引不起你的贪嗔痴慢，也引不起你的分别执着。别人不问，真的没有分别执着。问起来对答如流。那是慧。定慧等修啊。吃饭的修定修慧啊。穿衣服修定修慧啊。干一些工作都是修定修慧，没有一样不是修定慧。那我们的净宗的定慧是怎么修呢？就是阿弥陀佛。这一句阿弥陀佛是定也是慧。所以我们吃饭念阿弥陀佛。干什么都念阿弥陀佛。阿弥陀佛就是我们一天到晚的功课。我在马来西亚告诉大家，因为那边都是回教朋友，我说我提倡一天九次念佛，是念法。这个方法从哪来？从回教学来的。回教徒每一天五次祷告，决定不能够不做的，不能缺的，干什么重要的事情，祷告时间也到了，放下。跪在地下祷告。那么我们这个身念法就是十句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十声佛号，时间大概两分钟。时间很短，但是一天十次，不，这个九次不能缺。九次是早起，睡觉之前，这就是早晚课。只要两分钟时间，三餐饭三次，五次，上午上班下班，下午上班下班，九次，大概也有30年了。许多地方同学用这个方法很得力。打电话告诉我，写信告诉我，很欢喜。为什么不耽误他的工作？现在人都忙碌。这方法真管用。我们想的方法次数比回教多，时间比回教短。主要是养成习惯，到时候就晓得念佛。用在什么时候呢？用在临命终时最后一念，是阿弥陀佛，你就决定得生，与48愿第18愿完全相应。那么身见怎么样？要把身见淡化，这个要智慧。许多人做不到，智不足。
智从哪里来呢？智一定从经教当中来。释迦牟尼佛为什么讲经说法49年？为什么无量寿经多次宣讲？我们从这个地方深深去体会，有道理啊，不是没有道理啊。啊，那就是帮助我们看破。啊，至于放下是你自己的事情，佛不说，不重视这个。你看破了，你自然会放下。啊，你看这个例子所说的，见惑不断，则不能入圣流，势必常轮生死，余处无期。这几句话就是智慧，这几句话就是教我们看破。真看破了，你能不放下吗？啊，那你要不放下，那就肯定了，你入不了圣流。入不了圣流什么？小乘出果没分，大乘出信没分。永远在门外，在门外前面读过了，邪定句。啊，进门之后还不是真定句，进门之后是不定句。到什么时候才是真定句？真正功夫成片的叫真定句，为什么？你决定的是啊，功夫成片是什么样子？心里头只有阿弥陀佛，除阿弥陀佛之外什么都没有。功夫成片的时候有一个境界出现，你看到整个宇宙万事万物通通是阿弥陀佛，你听到所有一些音声都是阿弥陀佛的佛号啊，全变了。这个时候叫正定句，你决定往生，你决定成佛啊。释迦牟尼佛49年讲经说法没有白讲啊，你是因此而得度，因此而入真定句，因此而成无上道这个不能不知道啊。这贪己身者，谓之有我身；而贪着嫉妒，嫉是计划，妒是度量。啊，嫉妒就是天天想着自己这个身。啊，想着自己的念头。啊，念头是心，肉体是身，这个东西严重的执着，不能放下。啊，佛法的难就难在此地，佛法入门的条件，放下身心世界。你看，身心放下了，一切所有的都不在乎。用什么心态对他呢？有很好，没有也很好，心平了。
丝毫计较都没有。有钱很好，没有钱也很好。有钱要想着如何把这个财利益众生。弘传佛法。没有钱好，好事不如无事，更好。随缘呢，不去攀缘了。做好事要钱，去找钱去做好事，错了。好事不如无事，那钱滚滚而来的时候，那就是叫你做好事。着重一切着重，实在不重虚华。中国古人建房子，真材实料。以前因为我们年轻。对这个事情没有留意，李老师告诉我，中国古代建房子，这个用这些材料，至少要保存300年，才叫建筑。做家具，做一张桌子，至少要使用100年，要达不到这个标准，叫这个材料下劣，不是上等材料。这叫什么？省事一劳永逸。西方人不是，他用的东西很好看，很漂亮，很脆弱。为什么呢？常常换房子，家具常常换。换新，所以他不需要用好材料。他喜欢常常用新的，不像中国用。老家具，年数越大越有纪念，越有意思。观念不相同啊，认知不一样啊。外国确实，他们观念里头没有根。常常喜欢搬家。中国人找个风水宝地的时候，希望建个房子，世世代代都住在这里。他有根呐！这也许是中国自古以来以农立国。神农氏还在黄帝之前500年。伏羲氏，你听那个名字，那就是打猎，游牧民族，最初的古人，生活都是以打猎为生。以后知道耕种了，有一块土地，世世代代他就守住。而且呢，农耕。需要人多，人多好干活，所以鼓励多子多孙。家里人丁兴旺啊，工作有人呐。这是中国人的老观念。中国人有老家，中国人有祖坟，外国。中国人那种爱心，
外国人永远学不到。啊，所谓是他身上没有这个细胞。啊，中国千万年的文化到今天还不衰。现在群书之要发现了，国学之要发现了，这是传统文化复兴的征兆啊！没有这两样东西，我是非常担心中国文化会绝灭。典籍是有，我们大量的来翻译，印出来流通，到处都有，不会流失了，不会失传。怎么去学？这是大问题。啊，我们是真正了解。这连汤恩比晓得，在全世界，人类的智慧最好的理念、方法、经验、效果，通通记录在《四库全书》里头。啊，《四库全书》。是全人类智慧的宝藏啊！这种智慧、经验、方法能解决全世界任何问题，你在里头都能找到答案，能找到方法。这是无与伦比、无价的瑰宝，是属于全人类的。啊，用最好的方法保存下来，文言文。文言文是中国古代最伟大的发明，今天全世界所有的发明啊，都比不上文言文。啊，文言文怎么学？古人只教了两句话：“读书千遍，其义自见；一门深入，常识熏修。”就这两句话，有这两句话，你就能学好文言文，你就能把。这个四库全书里面真正的智慧、理念、方法全都掌握到了。啊，这个东西现在在，可是文言文丢掉了，没学了。文言文不难，我们看到民国初年小学生的教科书，小学生写的文章，今天。大学中文系的学生写不出来，跟谁比？跟民国初年小学三四年级学生比，他都比不上。那五六年级更不必说了。
三四年级的学生多大？八九岁。五六年级的，大概九岁十岁。所以现在地藏大师如何来培养文言文的教育？正体字的教育，这是现在这个社会第一桩大事情啊！不但中国人要学，全世界的人都要学啊！也就是这一份的宝藏。你要不要？你要想要，你就得学。今天中国在全世界各地方建立孔子学院，我相信孔子学院就要担负起这个使命。叫所有外国人学文言文，叫他们都能读四库全书。从哪里读起？精华之精华，能帮助我们解决今天社会问题，能帮助我们化解今天地球上灾难，就是群书之要。唐太宗一生搞出来。大唐盛世就靠这一部书。怎样去读四库全书？那就是国学之要，是四库全书的钥匙。学好文言文，先读这部书，你对四库有认识、了解，你能找到你自己喜欢的东西、爱好的东西，你专攻，用古人的指导方法，一门深入，长时熏修。这个长时最短的十年，十年学一门，四库里头选择一部。学一步，你就成了专家学者。我早年在台湾看到一个天主教的神父，他的教堂在我住的房子隔壁，所以我们很熟。这个人。初中毕业，一生时间专攻宋史，就是宋朝的历史。对于宋朝典章文武，他了如指掌，给你谈起来如数家珍。他一生就搞这一门。初中毕业，在台湾他的身份。是政治大学文学院的院长，中央研究院的院士。那他就这一门，别的不会，就这一门呢。这一门在台湾找不到第二个人能跟他比。老祖宗教给我，你得学一样，这一样通了，其他的可以出类拔萃。虽然触类旁通，你一生搞这一样，讲这一样，传这一样，这叫传人。
这个方法是中国人的秘诀，中国人独有的。换一句话说，一个人做学问，做到世界第一流的专家学者，不是难事，就看你肯不肯。慎念，锲而不舍。专门搞一样。把这一样东西搞出成绩来。就穿这一样，如果有个200、300人，一个人搞一样，中国文化就红遍全世界。今天时间到了，我们就学习到此地。